不管做什么事情，只要认真，确实还是没有做不好的事情。在娱乐圈中，有些女星确实也是很让人佩服，因为在他们看来，每一次的机会都是很珍贵，因此对于每一部戏、每一个角色都是认真对待，认真拍戏，把自己最完美的一面呈现给大家。所以这些女星的作品都是口碑好、深得大家喜爱的作品。刘诗诗，刘诗诗，她总是那么的自信，那么端庄、娴雅、豪气，确实看起来很美、很漂亮。生活中的她，结婚之后还是那么的低调、内敛，形象也一直维护得很好。工作上一直以来就是那么的努力、认真拍戏，纯属是事业型女星。当然她有演技，荧幕形象一直就是那么受欢迎，得到很多人的支持和拥护。林依晨，林依晨。对他来说，一直这样坚持不懈的拍戏，而且自己始终就是那么的不温不问，确实感到不怎么公平。但是他却是始终把这看成是事业来做，很努力认真拍戏，可能让他觉得自己更开心。他的努力是大家都有目共睹的事情，而且很多与他合作的明星都很佩服他的敬业，相信他的努力付出会得到相应的回报。孙俪，孙俪，她是很有实力的女明星，演技很不错，荧幕形象也是很深入人心，《甄嬛传》可以说她是的巅峰之作，她的表现真的很完美，看过的人都被她的演技折服，她是很值得认可的明星，也是值得学习的明星。她工作起来很卖命，认真拍戏，毫无私心，呈现给大家的也是很口碑好，而且高质量的作品很让人佩服。舒畅，舒畅，很多人都很喜欢她的作品，而且她总是那么的上镜，而且总是那么的出色，而且给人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对她的印象是他很努力，而且很用心，不管拍什么作品，认真拍戏，努力付出自己的一切，因此他的演技不断提升，荧幕形象也是深入人心，让人刮目难忘。生活中的他很低调，很随和，更是拥有良好的形象。他确实是不一位很了不起的明星。刘若英，刘若英，他的才华也是相当让人佩服，不管做什么事他都很成功。歌唱方面确实拥有众多的粉丝，赢得大家的喜爱，演戏也是很较真，认真拍戏，努力做事，让他的荧幕形象更加的被人接受，很显然他做到了。在影视上他同样的出色，